今天这活没修好，没找到故障点。这是一个刚装修的门头，还没装修完呢，出现了故障现象，说是漏电保护器合不上。昨天维修师傅也修了半天，线都拆下来了。到底是哪一路线漏电呢？我们先合闸试一下，把所有的分闸全部给它合上。现在都正常，灯也亮了，但是有2根线拆下来了，这2根线没有接，是这2根线的问题吗？先短接试一下，看看跳不跳。跳了，火线一搭，立马跳闸。再用万用表测一下，万用表达到呈10K 档，黑标笔放在地线上，测量零线漏电，测量火线也漏电。那零火之间呢？零火之间也漏电，看来是火线零线在线管里面烧坏了。既然确定了这一路线是漏电的，那就找一下这路线是控制哪几个插座的。测量一下这一个有电，正常。再往前找，这个地方有一个插座拆开了，这是昨天维修人员拆开的，这个地方没有电。用万用表测试一下这里面的线路，漏电，零线火线对地都漏电，但是这里面是2根蓝色的线，看一下这2根线是通往了哪儿。插上巡线仪，掐火线和零线，打开发射器，然后用接收器我们寻一下信号。往这寻，信号有时候有，有时候没有。地面上是有信号的，这个地方有一个空开，也没信号。往这信号消失。那对面墙上呢？这个地方有一个插座，这个有信号，信号很强，而且用电笔测试也没电。那就打开这一个插座看看，里面是3路线，把火线和零线给它分开，用指针表测一下哪路线是漏电的，黑标笔放在地线上，测量这一路火线对地是漏电的，上面这一路火线零线正常，不漏电。那漏电的这一路线就是往下走的这一路，火零线都漏电。但是奇怪的是，这一个插座里面线的颜色是正常的，蓝色是零线，红色是火线，但是刚才测量那个插座漏电的2路线，火零都是蓝色线。再测一下配电箱，测试一下这一路线还漏不漏电，还是漏电，而且线径也不一样，配电箱这儿是4平方的，而这个位置的插座是2.5平方的，中间还有并线头吗？配电箱测漏电，这一个插座测量也漏电。那这一个插座呢？刚才测量这个插座是漏电的，现在咱再测一遍。这个插座里面线的颜色也不一样，地线没有变，但是火线和零线都是2根蓝色的。从这个地方测量线路还是漏电的，而且零火之间也漏电。这就有点说不通了，都是3根线，为什么这一个是漏电的，这一个测量也漏电？难道这俩中间有并线头吗？关键是配电箱测量也是漏电的。在这一个按键盒里面发现了有并头的地方，把后面的这一个挡板给它去掉。你看，这就说得过去了。这根红色的火线是从2根蓝色线上面并出来的，并头的2路线给它分开。再用万用表测一下哪路线漏电，黑标笔放在地线上，测量这2路分路线，测量这一路漏电。再测试这一路线正常，这一路线不漏电。那漏电的这一路线是往配电线走的还是往后面去的呢？那就用万用表测一下往后走的线路还漏不漏电。测试零线与地线之间正常了，不漏电了，火线与地也正常了。测试完这一个插座，我们再测试配电箱的，看一下配电箱还漏不漏电。同样测试零线与地线之间，
黑标笔放在地线排，测量零线漏电，也就是说是主线路漏电，从配电箱到这第一个插座中间的线路有问题，但是这里面的线路也是2根蓝色的线，两边线的颜色发生了变化，只有一种解释，那就是中间还得有并线头。就是从配电箱到那一个插座中间得有一个隐藏的插座，这个线就从这边过来的，过来往下走。你怀疑是跟这个有关系吗？对，以前线不够长，从这往接了线引过来的，所以说这边是俩红的，这边得有一红一蓝。挨到了，我吹了哈。吹了，有可能。所以说看看吧。这个配电箱之前移位过，所以中间有很多接头。那是不是这儿有问题呢？但是也不确定。所有的线都在这个配电箱后面。这种活该咋干呢？用巡线仪也巡不出来，因为巡线仪只能巡线路走向或者是断点和短路，但是这一个是漏电，从上面这个线直接下来，直接到那一个插座，但是中间得有并头路啊。没原始线盒里有一个在地下并头的地方，就是里边这个线管，往下走的这个线管，就是往下走，然后通的那一个插座。中间颜色变颜色了，这边是一红一蓝，那边是2蓝，结果中间得有并头的。为了看一下有没有原始线盒，我们去附近的几个商铺看了一下。也是没电了，走了根线。走了根线。都是明的，反正正面是都不管。你要是空调不管火，没法治了，要是阳出来一查一看，没法治。别找了，它底下这个线肯定也是有短路的。但是很明显，这边电路也出了问题，重新走的明线，中间没有任何原始插座。没有，我找了没有。没有。有的它在地下。那有可能就是从地下过去的。都在地下走短路了。对。这边你看也不管太短路。你要是凶什么啥，这个没法。我这里就原始了，我不装修。也是早坏。那都不透气了。就直接要不走轱辘明线吧，没别的办法。实在找不到原始的插座了，这个配电箱也改动过，用炮机打的情况下，客户也嫌价格高，最后就给他走了一根明线。而且在改动配电箱的时候，线管里面都是一些石子儿，如果用炮机找到故障点，客户也不愿意砸墙，而且换线也不一定好抽线，所以直接给他加了一根明线。现在我们合闸送电。是吧？有电了哈。所有拆下来的插座都给它恢复原样，测试一下电压，零线正常，火线电压也正常。好了，光制冷别制热哈，制热不行。在维修当中找不到这种故障点的也没有办法，只能像这样走明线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大家多多指点。